海天阔，你要干嘛？你不是想见你的欧阳商吗？我现在可以成全你。别想伤害我师父！哼，就凭你，你可是发过心魔大师，主动攻击，立马魂飞魄散。哼，我师父能主动攻击，我又没打着。 找死！这回可是你先动的手，就别怪小爷不客气。 あっ。<noise> <noise> 老商，给我,给我出来！要不我现在就杀了他。 我欲乘风破浪。 对不起，师妹，我来晚了。大师兄，欧阳少，你终于出现了。海天阔，知道错了吗？我有何罪？我最大的错误就是把你当兄弟。你杀了这么多人。 谁来偿命？为了让你复活，他们死得其所。既然你还是执迷不悟，那我就替天行道。 我已经废了你所有的修为，今后不要再害人。我欠你的债，现在就还。